鞋子脱掉。要去，你自己走一圈，健康一下。好，走过去再走回来。然后你来走一下。好，越来越快哦，大风筝，追，我是男生换位置。大风筝，追，我是女生换位置。好，你比开始女生了。还有。好，大风筝。对，我有肚脐眼的，赶快换位置。好，这个大风筝。对，我们有牙齿的换位置。好，现在牙齿不一样。哦，好，这样我们开始要把那个人抓出来唱歌了啊！好，大风筝。还有呢。我刚刚有跟妈妈亲一下的换位置。